要帮我结账。面包一买就是好几个，回到家却很常吃不完，你会怎么保存？冰箱冰起来了，就大概是放冷藏。应该是放冷冻库，放冷藏会老化啊。放冰箱，有人放冷藏，有人放冷冻。就有专家建议，像面包这种淀粉类食物，其实放冷藏是错的。研究发现，2到10度是促进淀粉老化的温度，加上冷藏会吸收面包水分，冷藏老化的速度比室温快6倍。因此，要有效保存面包口感，冷冻比冷藏好。淀粉大概在4度到8度C 这个阶段是冷藏的阶段。那这个阶段其实它老化的速度有可能比放在室温下可能更容易老化。营养师解释，淀粉类食物在冷冻空间老化速度较慢，也能把水分锁在里头，不过冰过之后怎么恢复面包口感很关键。不管是吐司或是全麦面包类的，那我们建议就是以复热的方式来讲，我们建议还是用所谓的电锅去做一个复热，那它口感会比较蓬松。像全麦面包本身较干硬，可以放电锅用蒸的，其他面包不用解冻，撒点水直接微波炉加热，被锁住的水分直接还原。但营养师提醒，即使面包放冷冻还是得在15天内吃完。相信我，今天是刘信台报导。